考量到电动车科技进步实在太快，动不动就改版，加上折旧率也不小，车商都不爱收，只要你电池健康率一掉，其实自售都很难卖。所以这样子的车款，如果你是平民用户，早就该这么便宜了。这个99万的 MG4， 大家都在讨论价格而已，但实际上我认为这台车试驾起来，它在超价上应该有120-140万的价值，但是它的品牌跟它日后的二手价算回来，我觉得还可以再卖便宜一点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车主充电站的编辑生鲜，今天帮大家试的是 MG4。前面开头讲的说这台车超价有100多万的价值，我跟你解释一下为什么这样说。实际上，编辑已经试过蛮多的平民代步车，很多汽油车如果说到第二线或是 luxury 奢华品牌的话，入门代步车大概都是130-200万之间，他们给你的动力大概都是100多匹，给你什么 1.2T 啊、1.5T 三缸啊，原厂都帮你调教到堪用而已，你超车就是要拉转，然后才超过去。到2024还要这样搞，实在有点累。那电动车的出现就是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加上这台车，我们很惊讶发现它前后的配重是50:50，还有这台电动车的重量1670几公斤，所以实际上这台车开起来它并没有非常笨重的感觉，它的操控是有一定的水准的。如果比起其他油车，我们不看品牌的话，其实你应该要花到150万才能买到这样子的加速感受，这样子的过弯感受。那回过来，这个车99万这个定价，编辑的看法是这样子。为什么我们开场后面又说它其实可以更便宜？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这个是一个英国历史的品牌，但实际上已经被中国上汽之前就已经收购了。这是一个中国企业在台湾做组装的国产电动车。有在看 MG4 影片的，应该有看到它或 N7 的影片，其常常有一些中国人跑到我们 YT 的下面留言，用简体字写说啊，在我们中国这种车才跑300公里，跑400公里实在是很烂，烂爆了。我们那边只要10万人民币、15万人民币、20万人民币，哦，算是个位数万人民币的。实际上，如果以中国电动车的标准来看，其实价格应该要可以更低，因为它的零件大量的使用中国相关的设计跟零件。不过在我看来，其实我们这一代人，大家应该都对中国并没有那么多好感，因为他们对我们就是一直有一些压迫等等等等。但我们这边不是政治频道，我们重点就是车。既然台湾都有开放很多中国东西卖进来，为什么只有车不行？我认为其实中国的车开放进来，如果都有课税的话，那政府要课更重一点税也可以，让他们这些平价做得很好的电动车进来，其实对于我们的普及化，还有我们低价格这个地方的商品是很有帮助的。台湾现在120万内的选择其实是越来越少了，车价全部都一直往上冲。我认为有这样子的商品，对我们一般平民是非常有，应该说有好处吧。未来其实甚至其他豪华品牌都有可能跟中国市场现在一样，全部都降价，因为竞争更于激烈，那你就能选择更多的好车。好，那回到这台车本身哦，我们来讲一下它开起来到底什么感觉。我们试的这一台 MG4 旗舰版，就是后轮驱动那个版本。目前 MG4 只有两个规格哦，旗舰版跟 X Power。X Power 就是四驱的全轮驱动，就是最近在推0-100只有3.8秒的。那这台是低功率但是里程较长一点的版本，在开起来在油门状态，哦，我们要超车的时候，哦，官方数据是25.5公斤米的扭力，但我们个人感觉都是有30几公斤的感受，哦，可能因为它车做的比较轻。再来是它的超车再加速也都做得蛮好的，不是只有从零开始加速是有力的。再来就是它的刹车前后是单活塞，你说够不够用？我认为不够。如果你把它的动能回收，它写1、2、3，然后最后是有一个 one pedal。如果我们设到3，然后我们的驾驶模式它有几个版本，一个是 snow、eco、normal、sport、custom， 就是自定义。基本上编辑认为只有 sport 的时候，它的刹车、它的卡钳制动的那个力道才会来得够快。像我们前面有故意切换各种模具试哦。
在 Eco 的模式下回冲调到最大，重煞下去其实也没很重啦，七八成煞下去就觉得非常不够，直到我切回 Sport 才觉得是有信心的。如果你这台车走高速，而你这个人开车是属于那种比较侵略性的，行车距离没有抓得很足的话，你开 Eco 你那一煞，我觉得啦，如果前面有重煞你可能会追撞。所以这台车我建议啊，就是你可以用自定义模式，然后把你的刹车调到 Sport， 不要用 Eco 或是轻度的这种刹车模式，我觉得是非常危险的哦。因为这种车不是跑车，也不是什么 Fun Car， 我们不太建议你改什么来令片或是把你轮胎加宽。1600多公斤给你4颗235的胎宽，其实算是蛮够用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转向的手感，我认为是中规中矩，没有特别好，也没有特别烂。但是因为它的配重做得不错，加上它的电池是只有11公分厚，它整个底板哦是做得非常平铺的，所以开起来过弯的感觉是非常中性的。但这一台哦，我们基本上是顺顺开，我们有故意开到106上面，但也没有开到极限，就是5-6成，模拟大家一般家庭出游的时候会开的速度。然后我们再绕来基隆这边海边哦，模拟说我们今天出来玩哦，然后吃个饭，然后再开回去，沿路都是没有什么会甩啊、会吹都没有，它非常的均衡。如果你刚买了新车，或是你有一台跑车，或是你有普通的代步车，但你想开出来66，欢迎来参加我们车主充电站的活动。车主充电站是台湾最受欢迎的玩车活动公司，基本上所有的车都可以参加，不要以为你要买到这样的车才能参加，没有哦，只要你五油三水有顾，你轮胎是够新，都欢迎来参加我们活动。我们目前还有推出一个叫做动态追焦组，不用伤车，不用太胚，也不会很贵，几千块，提供一节的时间，我们有专属的摄影车在赛道上帮你拍美美的照片，还有无框画寄到你家。上我们官网跟 FB 看我们的细节来报名吧。再来，我们讲到它的底盘感受，前座坐起来感受不错，坐姿蛮低的，滤震中等，但是后座可能是因为电池或它其他的设计关系，我明显我们坐后座的时候觉得比前座高大概10几20公分。哦，然后再来就是后座的这个多连杆，我们不知道它阻尼的设计是怎么样，它的 rebound 就是它的回弹，当你路过一个坑洞，你要回来，你要收回的时候，它的余震是比较久的，加上你坐姿比较高，所以你会觉得真的比较晃，比较舒适性没有前座好。那其实这台车以它的尺码、它的长度、它的空间、它的定位来看，也确实是1到2人出游用，偶尔载个3、4个人。如果像同样价格带，我们常在看的就是说 N7 哦，虽然我认为用途是完全不一样，只是因为价格相同，所以拿过来讲 N7 的话，其实它就是比较适合载比较多人。这一台车其实后座舒适度我觉得是没有那么好的，不过呢，它后座的这个倾斜度我认为是还不错，因为很多4米2、4米3的小车后座倾斜度都非常糟糕，都非常垂直，这一台车它的倾斜度是稍微可以的。那脚步空间也还行，因为它的轴距有到2米7 2705mm， 只是说头部空间哦，编辑身高不高，172公分，我坐在后座的时候头离这个天花板大概不到一个拳头，所以如果你是180的，或是你身体比较长的哦，坐后座应该头会顶到。那讲到隔音的部分呢，我们觉得有比自己想象中的好一点哦，因为原本对它的期待就是一个99万的期待，但是呢，你说很好吗？胎噪这边还是听得到，风切声算阻隔的不错哦。那以这个价格带，我觉得普普通通可以接受，不会让你觉得特别烂。好，那乘坐的感受大概讲完了。我这边想要再带大家看一下它内装在方向盘的按钮啊，还有中控台这边的表现。MG4 的这个方向盘其实做的算是蛮有现代感的，它上下都是做平把的，这在一些奢华品牌里面，它可能是最新世代，或是它是有性能版，它才会帮你做平把。我觉得还蛮好看的。那至于说按钮的部分，我就有点意见了，这个跟之前 N7 一样，就是说它有一个新是切换模式。
然后这个空空的星星应该是自定义，只是说它都没有写模式，也没有写 home 键，什么都没有，然后你就要自己去踩。但如果你是车主的话，你应该最后终究是知道怎么按啊。那对我们这些尝试车来讲，就觉得它的人性化做没那么好，加上像左右有两个像摇杆的按钮，其实它的功能也都没告诉你，就是要试按才知道。哦，那所以这个东西也不能说鸡蛋里挑骨头，就是说你借人家车或者你第一次跳上来，你就是要研究比较久。再来就是它的萤幕啊，中控跟前面的仪表板，我觉得显示的画面就算是还不错。哦，只是说画质的部分，就是在它的环境倒车，哦，这个真的是很上世代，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加强一下。那中控的话是蛮简约的，它排档杆是跟像福特 Focus 一样是一个旋钮，然后 P 档是按上面。中控我真的都蛮喜欢的，因为它没有隔间，它不会让你觉得空间上很紧迫。中间这放两个自卑架，左边右边都还可以放哦，只是说后座没有自卑架有点麻烦。然后中间的这个中传这边的置物空间偏小。除此之外呢，这个座椅啊，它的表现啊，就是国产车等级，我觉得这个没有特别好要求的。那旗舰版的部分呢，它的车内椅子跟它的侧门是没有麂皮的哦。如果你是选四驱高性能版，就会有麂皮。那这个的话，大家可以自己考虑。那我个人当初在试驾前，我们做过功课，我们看了这个两个车型。我原本是预计说，一般民众应该不需要用到0到100 3.8秒，虽然价差不大，只差就是不到将近20万，但该不该捏？我一开始是觉得里程跑远比较重要，对我们一般民众来说。但是今天实测下来的结果，我们今天开大概一度电可以跑5公里，那如果它是64度电的话，实际上只能跑大概320左右。那你说这个长里程版跟性能版，最后它的里程会差很多吗？续航力会差很多吗？我看起来看到数据跟其他同业测试的数据，我认为差异可能不大，并不是说你选高性能版那个里程就会掉到跟这差很多。我觉得两台的里程续航力都有进步的空间，所以如果你想捏我觉得是可以捏的哦，这是我个人的看法啦。当然，因为我对马力是比较在乎的。我是生鲜，如果喜欢我们的片，可以帮我们订阅一下。我们下次再见。